林宝贝，人生就这么一次，让我幸运的遇到了你。远在大陆遇见了可爱又善良的你。我是一个随着时间相处越久会越深爱对方的人，所以我常常会想，如果能够早一点遇见你的话该有多好。从今天起，你就是我最疼爱的老婆了。我会永远站在你面前替你遮风挡雨，我会永远陪在你身边给你温暖拥抱。小时候，我总爱在夏天用我热热的手摸我大姑姑凉凉的手背，然后在冬天用我冷冷的手摸我大姑姑温暖的手背，而每次她都会受不了的甩开我的手说，你这样子的坏习惯谁敢娶你。像我可以说，姑姑我找到了，就是我眼前的这一位先生。今天是2019，代表我爱你长长又久久。全都有你，交换在你。